妙，上学了。妙妙，妙妙，发烧了。你去那边接，我要直播了。喂，小丫头发烧了。小孩发烧这个事儿很正常，你给她吃点药不就得了吗？不行吧，你回来一趟吧，我看她挺严重的。哎呀呀，好了好了，挂了。 来吃药。哎呀，死沉死沉的！我告诉你啊，你要再往外边跑，就让人贩子拐走了，听见没？吃。哎，三缺一啊！行，马上就来啊！行，吃了药了，一会儿就好了啊。 你爸你妈不管你，我也管不了。哎呀，妈妈，我想喝水。妈妈，我害怕。妈妈，烧了一天一夜。 双耳失聪，姐夫，要是我姐在的话，会心疼死的。这个是她捧在手心里的宝贝，就让你们这么作践，你啥意思啊？她自己发烧把耳朵烧聋了，你怪谁呀？她一个5岁的孩子，她生病了能怎么办？自己跑到医院挂号看医生吗？海宁，你怎么跟我妈说话呢？这可是你的亲生闺女啊，她出事时候你在哪儿呢？ 现在因为你的失职，他永远都听不到了。你心疼，你带走啊。你就是。什么味儿啊？安宁。 来了！你太过分了！不是我天天上班，我妈年纪大了，那怎么办啊？那你就不会请个人吗？我姐保险公司是有补贴的，你们吞了她的补贴不说，还让她在这自生自灭。我姐之前是怎么对你的？你昧着良心吗你？你差不多得了，你有心你天天自己照顾你姐呀，张个嘴巴挑毛病谁不会啊？ 喂，我现在在他们家楼下，5分钟之内不下来，后果自负。我不管你怎么还，去借去抢，我就要见到我的钱。黑哥，你再关心我2天。你要再不还钱，准备后事吧。 丧事，我真的需要那笔钱，你就成全我吧。喂，黑哥，我有一笔巨款马上就到手，很快就把钱还给你。哎哎，小王。啊 这一大清早的，你这是才回来还是要去上班啊？哦，我熬夜加班，刚回来。哦，那赶紧回去休息吧，啊，去吧去吧。好啊。这个点回来上什么班啊？ 老婆，你醒了？你什么时候醒的？老公，我这是怎么了？你什么都不记得了？你非常幸运。 植物人能醒来的没几个，你的身体还比较虚弱，后背都已经长了褥疮，这家属的看护可不到位啊。啊，主要是太忙了，也不专业。那你先住院观察2天，等我们帮你做一个全身检查，确定没有问题了，你再出院吧。医生，医生，我伤的是大脑。 我的孩子9个月了，当时为什么没有救他？你的大脑属于重伤，车祸时小腹也受到了撞击，胎儿的月份太大，送来时已经太晚。还有，这次事故对你的子宫造成了极大的伤害，以后你可能很难再怀孕了。 老婆，孩子的事儿，你也别太难过了。这孩子没了，说明跟咱们没缘分，咱们还有面子呢。我想一个人静一静，先回家吧。好。哎，对了，爱卿，那你昏迷这段时间的事儿你还记得吗？ 感觉我就是睡了一觉，没想到一睡就是2个月。你应该记得点什么吗？没有，你要好好休息，我先去单位了。对了，啊，那150万的事儿怎么样？还欠着呢。等出院，我有事儿跟你说。 关于我爸妈赔偿款的事儿，爸妈赔偿款，你不是说全捐了吗？等我去说吧，我累了。啊，好，那你好好休息，我先走了。妙妙，妙妙，妈妈，宝贝。们欺负你的，伤害你的，妈妈一定加倍给你讨回来。您的意思是，我女儿是因为治疗费用太高，放弃了最佳治疗机会？嗯，不过目前还有治愈的可能，但得去国外，而且治疗费用比较高。大概需要多少钱？ 至少需要准备150万。妈妈一定攒够150万，把你耳朵治好。呀，小艾，真醒了，脖子啊都快撞断了，你还能醒过来？小艾呀。 你命是真硬啊，难怪你爸你妈扛不住啊！哎呀，中年丧偶，您命也硬。你把一个5岁的孩子丢在家里，晚饭不给吃，想必是有什么要紧的事儿吧？可是您一个孤寡老太太，半夜不着家，能有什么事儿啊？难不成是给王传宗找爹去了？你满嘴喷粪跟丫头片子，你敢这么说我？松开！你给我松开！ 松开！您这年纪一大把了，别动不动就发怒，小心得个脑梗、心梗啥的。那玩意儿可是随时会把您送到王传宗他爹那儿去的。你敢骂我？你这是犯上！你！啊！哎呀！哎呀！儿子，你看看你老婆打我呀！ 阿星，你干什么？妈，对不起啊。阿星，怎么回事？我刚刚不是故意的，我就是头有点晕，没站稳。你没站稳？儿子，你刚才都看见了呢啊！他把我推到地上，然后又一屁股坐我脸上，他是想把你妈作死的，你这恶毒！ 哎呀，儿子，大金，那是你，这满去哪儿啊？我能去哪儿啊？我加班啊！你可太辛苦了，这一天天忙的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咱们家住了国家总统呢。可我就是纳闷了，你忙成这样，怎么跟你一起入职的人家都脚踏楼地、步步高升，就你稳如老狗？海星，你什么意思啊？ 字面意思。你这……海星，你别太过分啊！你婚前那段时间，妈为这个家忙得要死。就是，把5岁的孩子留在家里，出去搓麻将、跳广场舞，不到半夜不着家，确实挺辛苦的。我女儿发高烧，发了1天1夜。她在哪？你们在哪儿？我知道了。哎，你怎么打人呢？海星。 你疯了！你手怎么那么黑呀？啊，儿子到哪儿了？呀，你老太太，你看清楚了，我打人是这样的。哎呀，儿子，你打他，打回来，打他，打他！我打他！你记住了，谁敢轻贱我女儿，我跟他玩命！ 海星，你疯了！ 婶儿，救命！我浑身痒，我难受。怎么了这是？这家伙在外面偷人，被他老婆抓住了。给我这至死地的重伤，换回我与生俱来的光芒。 看见爱情的模样，还看清梦想的方向。我是我披荆斩棘的臂膀，我是我埋头痛苦的胸膛。当大雨淋湿了脸庞，他们说的脆弱，我叫它倔强。我是我披荆斩棘的。 是我埋头痛。